35岁的杨幂状态依旧在线，离开刘恺威后美出新高度。杨幂在任何一个商业价值排行榜上永居前列，常年霸占热搜。她被视为中国最具资本号召力的女明星。1986年出生，4岁开始演戏，25岁因公爆红成为娱乐圈顶流，28岁与刘恺威结婚生女，32岁离婚。如今35岁的她美出了新高度。杨幂的腿着实是细到有些夸张了，有人质疑网图是修的，但在路人拍摄的照片中，杨幂的腿细到连靴子都塞不满。从图片中可以看到，杨幂走起路来，靴子中间的空隙巨大，完全可以再塞一条腿进去，这简直是瘦到没朋友了。还有一次在李佳琦直播间的时候，杨幂满足了粉丝们的要求，现场量了一下脚踝维度，只有 17.2 厘米，一旁李佳琦的小表情亮了。为了这个对赌，杨幂开始拼命。在这三年中，她拍了三部电影，接下了七个综艺，多部电视剧和数不胜数的代言。那段时间，只要打开电视，就能看到她的身影。但同时，网络上也出现了许多的负面评论，大家吐槽她的演技烂。可为了赢，她没办法顾的了。一年拍十几部作品，让她压根没有个人休息时间，通宵熬夜，长期住剧组成为家常便饭。